现在跟两毛把这些纸箱子全部收拾的拉去废品站给它卖了，因为狗狗在上面拉屎拉尿，咱们平时都在这放着，也没有一个放垃圾的地方。咱们50车卸下来了，不用再拉水了，把这些纸箱子全部拉过去卖了。应该能卖一顿饭钱，一顿饭钱是没问题的。这么多纸箱子，看，好好收拾一下，把卫生。一堆纸箱子堆一地。好了，我也要跟他一起收拾了，给你们记录一下满一车纸箱子能卖多少钱。哎呀，这里的卫生终于收拾出来了，这是我们门前面，经常有狗狗在这拉屎拉尿，把所有的纸箱子全部装车上了，装了满一车。咱们去见证一下这一车具体能卖多少钱，到底能卖多少钱，咱们一起去看看。看，收拾干净了，明天再用水把这里一清洗。2个沙发是被狗狗咬了个稀巴烂，咱们外面啥东西都不能放，一放就被狗狗啃个稀巴烂。满一车纸箱子放，现在已经称完重了，连车的重量带废品的重量是1.172，然后咱们卸完之后再刨车的重量，就是卸完车之后把车的重量刨出来，就是咱们废品的重量。咱们看一下这满一车具体能卖多少钱。上一次我跟两毛是卖了个32块钱，咱们看看这次又能卖多少。都是纸箱子，收费站也挺近的，看看够不够我俩喝碗刀削面的。现在已经卸完了，咱们看一下能卖多少钱，1斤4毛5。45吗？哎呀，也不少卖呢，卖45呢。100斤呀，可以啊，你收着，也不少卖呢，也卖了145呢。多少？45。哎，45卖了45。卖145年的铁钱，100斤了那点东西就。所以说咱们每个月的破烂能，像这个纸箱子全部都能攒下来，也不少钱呢。45块钱能够我俩一人喝一碗刀削面了。